前再婚就爱鞠婧祎，小 S 最近开心在节目中分享姐姐和姐夫重燃爱火的过程，没想到却引发大 S 前夫汪小菲的不满，还在微博发文痛批小 S 有完没完，别欺人太甚。后来又发文吐露心声，表示想要孩子，不允许一个自己不认识的人让孩子叫对方爸爸。对此，不少大陆网友吐槽他，认为汪小菲过于情绪化。而汪小菲后来也被网友发现，已经删除了这则po文，引来大批网友狂酸他，面子焦虑大于爹权焦虑，认为他敢做不敢当。对于他每次只要风向不对就会删文的习惯，纷纷表示非常不认同啊。